在19世纪，法国有一个本来只是画裸体美女的画家，因为祖母的一番说话而彻底改变。从此以后，他只会为永恒的上帝画画，结果画出一幅幅被人永远流传的世界名画。这个人的全名是尚·法兰索瓦·米勒，在1814年出生于法国的北部。米勒是一个农家子弟，自小因为父母忙于工作，所以祖母就成为他最亲近的人。他的妈妈是一个虔诚的基督徒，对米勒的人格和信仰都有很深远的影响。在年轻的时候，米勒的生活相当贫苦，为了多赚一些收入和迎合大家的胃口，他违背自己的意愿去画裸体美女。有一天，他经过一间印刷铺，见到有两个人在橱窗前面看着一幅他画的裸女画，其中一个人这样说，除了画裸女之外，再看不到米勒画其他的东西了。听了之后，他很伤心，回想起小个开始学画画的时候，祖母曾经对他这样说，如果你要做画家，首先要做一个善良的人，你要为永恒而画画，千祈不要忘记我的说话，如果我见到你做坏人，我宁愿看见你死。老祖母已经过了身，不过他宝贵的教训仍然留在米勒的耳边，而他竟然违背祖母的教导。那一日回到家，米勒睡在床上边抱头痛哭，他立下决心再不画裸体美女。他太太知道之后，甘愿和他一起过艰苦的生活。当他没钱买颜料的时候，就用树枝削成炭或素描，买不起画布就画在纸上边。由1848年至到1849年，法国国内发生动乱，又有黑死病在巴黎流行。为了逃避瘟疫，米勒全家搬到去巴黎郊区的巴比松村那里住。这个地方有很漂亮的自然风光和朴实的民风，大大震撼了米勒。从此以后，他的生活就好像农夫一样早出晚归，直至到61岁病逝。住在巴比松这段时间，米勒没有放弃画画，每一晚当他回到家之后，都在昏暗的灯光底下创作。在这段时间，农民的生活就开始成为他画画的主题，因为这样他也都找到适合自己的题材。在成名之后，他很喜欢跟人家这样说，我是一个农夫，我只不过是一个农夫。在这段时间，由米勒所画的作品当中，我们可以看到非常生动和写实的田园风光，其中有不少的作品后来成为世界名画。画里面淳朴的农村生活，使我们联想到圣经的话语，得到属灵的教训。例如在1850年他所画的《播种者》，就使我们联想到马太福音的第13章主耶稣讲过的比喻，天国好像人撒好种在田里，及至人睡觉的时候，有仇敌来将稗子撒在麦子里就走了。我们相信农夫所撒的必定是好的麦子，如果有稗子生出来，就一定是恶人所做的事。我们需要随时提高警觉，防备撒旦在我们的心里头种下坏的意念，而将神所赐的善良意念排挤出去，不能够正常的发挥作用。米勒在1857年画了《拾穗者》，可以画得是他最出名的画作。他描绘出农村在秋天收割麦子的情景，金黄色的田野一望无际，有三个农家妇女弯低腰，执起遗留在地下的麦穗，
在这幅画的背景，米勒刻意绘画出在这一片麦田上面，很多农夫在远处仍然很忙地收割，而另外有一架装满麦子的马车正准备离开。整个画面很清楚地给我们意识到，这三个贫苦的农家妇女收拾的正好是收割工人遗留下来的麦穗，很符合旧约圣经利未记十九章第九和第十节的情景。耶和华吩咐他的选民这样说，在你们的地收割庄稼，不可割尽田角，也不可拾取所遗落的，不可摘尽葡萄园的果子，也不可拾取葡萄园所掉的果子，要留给穷人和寄居的，我是耶和华你们的神。这条是很有人情味的规定，使我们体验到神虽然威严可畏，不过他亦都有无比的慈爱。在1858年，米勒画了《曼土》这幅名画，当时在欧洲的农村，到了黄昏时分，教堂会响起钟声，人无论远近都会停下手上的工作，开始默祷感恩。曼土这幅画画出一对农村夫妇做了成日的苦工，听到钟声就放低细小的车、菜篮和锄头，在那里恳切的感恩祷告。它使我们联想到诗篇第116篇，诗人向神祷告地说，我要以感谢为祭献给你，又要求告耶和华的名。在一日结束的时候，向神献上感恩祭，将一切的忧虑射给神，必定会重新得力。当米勒在1862年画何塞人的时候，他很坦白地说，这个何塞人在上帝天与地之间的大教堂当中，是一个正在做属神工作的内心仆人。米勒很有属灵眼光，在他的眼中，这个锄地的农夫一点都不卑微，因为他在做神的工作。米勒这幅画和他的说话提醒我们，无论神将我们安排在什么岗位，我们都要感到荣幸，因为我们是为神而工作。米勒为永恒的上帝创作了有意义、有价值的油画，就让我们亦都为永恒的上帝去做有意义、有价值的事。就好像哥林多前书十章三十一节所写，无论作什么，都要为荣耀神而行。